屏東有民眾要涼的來啉，所發現講，這個杯仔內底有塑膠粒啊，塑膠粒提出來還閣比杯仔閣較長。這個飲料店的食品安全就引起質疑。縣府去到店內查找，業者是講哦，這個出產的流程呢，攏確認過，攏無問題，可能是有人來創治，會報警察釐清真相。平一日的古早味紅茶，16日民眾查詢講，想要啉飲料啉袂到，將防膜拆開，發現內底出現透明的塑膠袋啊！民眾提到水槽檢視，內底塑膠袋啊比杯仔長真濟，質疑店頭的食安甲人員備份有問題。說實話，因為我飲料放了隔夜，然後我再喝，所以就算喝出來我身體有什麼問題，我也不一定可以說是飲料的問題，只是說就看到裡面那個袋子，然後。而且它很大一個，然後放在裡面，就多少那個觀感不太好。本局已派員辦理行政調查，查明事證。縣府表示已經去店內稽查，也強調食品業者違反食安法無限期改正，相關會當罰2億，只是塑膠袋仔形體袂細，店頭環保工作人員無可能看袂到，也出示監視畫面，證明出產流程無問題，會報警釐清真相。我們覺得這件事是因為有心人士的惡作劇，所以我們品牌是絕對不會容許這種事發生。因為食安問題牽扯到消費者的安全，所以我們品牌決定要去警察局報案。我的影片沒有從頭到尾錄完，所以他們要懷疑是惡作劇，或他們要站在這個立場，我也沒辦法再證明什麼事情了。如果他們真的有報警或者是什麼情況的話，再做後續的處理。那其他的可能就留給大眾自己審視了吧。面對店頭的總公司暗示可能予人創治，民眾不真無奈，也強調若業者報案，願意公平正大接受所謂調查。記者綜合報道。